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都快中午了，我早饭还没吃，咱们看一下家里还有啥啊？因为最近疫情啊，也没有活干啊，这两天在家里，然后家里也是看看冰箱里还有啥，啥都没有，空空的啊，就剩一些鸡蛋啊，咱们煮几个鸡蛋吃啊。哎呀，煮上个3个吧，奢侈一下。哎呀，直接放到这个缸里煮，煮上3个鸡蛋吃。煮鸡蛋的话也是比较方便。接点水就行了。拿这个瓢的话也是省点水，省点便。直接看，这个瓢的盖子也不知道扔哪去了，咱们拿个碗给它扣上。煮鸡蛋的话5、6分钟就好了。最近也是特别闲啊，因为现在我们这边疫情特别严重啊，然后基本上没啥事做啊，因为工地啊那些都不开工啊，然后也没有活干，然后随便吃点吧，煮个鸡蛋吃。这边一直在滴水啊，滴了好大一滩了啊，因为上次捡葡萄树啊，葡萄树可能捡到人家主枝了，导致因为天气嘛，前2天天气都不太好，它那个伤口一直愈合不了，所以导致这个葡萄树啊一直在滴这个水啊。它慢慢就好了吧，但是它一直滴的话，可能会导致它前面那个枝啊养分供应的不足啊，到时候给它处理一下。好了，过5分钟了，看鸡蛋煮的怎么样了。应该是煮好了，咱们把那个火关掉。接点凉水啊，它皮好剥。接点凉水，让它泡上2分钟啊。好了，让它泡2分钟。好了，这鸡蛋给泡的差不多了，咱们看一下这个鸡蛋好不好剥啊？看泡过水的话，它也是比较好剥。特别好剥，看见没有？一个剥好了。看见没有？鸡蛋剥好了，煮了3个鸡蛋，咱把这鸡蛋稍微洗一下，因为这鸡蛋上面还有那个皮啊，稍微洗一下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早饭加午饭啊，稍微洗一下，3个蛋，煮了3个鸡蛋啊。这个视频还是很有营养的啊！不要说我这个视频没有营养啊。其实最近的话，我们这边疫情还是挺严重的啊，基本上该停工了都停工了。我这都是过了年以后没怎么干活了，活不多。今天就吃3个鸡蛋就行了。其实煮鸡蛋也是特别简单啊，就是煮个3、5分钟就行了，冷水下锅，煮个3、4分钟，然后捞到水里。剥的也好剥，鸡蛋煮的也挺嫩的啊。看一下，特别好吃啊！因为我很少吃这个煮鸡蛋啊。今天的话就是一个人嘛，也不想做饭啊，就随便在家里吃点，随便减肥啊，节省一下资金啊。3个鸡蛋就饱了。好了，我要吃鸡蛋了。今天的视频拍到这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视频的话，可以关注一下，拜拜。